来一块记这两个词，长相比较类似啊，而且发音还挺像的。好，首先从发音上，第一个读作 river， 第二个读作 rival， 它们是同源词啊，同学们。来看，首先是名词，河流，河啊，包括江也可以叫 river。举例，他喜欢在河里游泳，可以说 he likes swimming in the river。He likes swimming in the river， 在河里头表示地点了啊。好，这条河有200英里长。The river is 200 miles long. The river is 200 miles long. 200啊，这河是200英里长。好，杨梅令多长呢？自己来换算啊。好，下面这个词不读 river， 读 rival。rival， 作为名词叫竞争对手和敌对啊，敌对的关系。好，这个名词用法是最多的，同学们来看啊，他在这个领域没有对手，相当于是 he has no rivals in this field。He has no rivals in this field， 在这个领域啊，在这个田地里是吧，他是没有对手的。好，罗密欧和朱丽叶出生于两个相互敌对的贵族世家啊。Romeo and Juliet were born into two noble families. Noble family 就是什么贵族家庭， who are rivals， 他们俩之间呢是敌对关系。所以说 river 河流 rival 敌对，同学们学费的请打100。